咁啊，今日嚟到JT Studio 啊，咁啊 JT Studio 我相信好多粉丝都熟悉噶啦，咁我就唔多介绍啦。咁我哋请到我哋嘅主理人啦 ，JT 啦，啊 ，JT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可以跟粉丝打个招呼吗？大家好，我是 JT。好，你好 JT， 听说你们今年也有挺多不同的新计划，对不对？你可以介绍一下你的新产品啊，项链品给我们的观众吧。好，现在新的产品是。下个月会公布的最新的 Stream X 新系列的原创作品空，就是用中国文化跟街头文化作为新的结合，就是用齐天大圣去做的一个新的形象这样子。那会预计在下个月会公布所有新的预售消息。所以现在这里是没有在卖的，只是在给检视而已嘛。对，因为很多零件的细节还在监修中，会把它做到最好之后才会跟大家公布。哇，我看见他的衣服也真的非常漂亮哎，是这个是花很多时间去做嘛？我看见那个唯我独尊，这些都是定制的吗？对，这个是在台湾的一个旗帜厂，我特地去那边找旗帜厂去定做。那服装部分也花了很多时间去修改，已经花了半年多的时间在做这一套。哇，服装上面放了半年多啊！哇，我相信很多粉丝、很多观众都在期待你们新产品啊！除了这个以外，还有什么新产品啊？项链品啊？这款是跟韩国艺术家 Kuro 做的新的作品，叫Empty Man， 就是丧尸，对，僵尸的。那我跟他，因为他之前都是做手工的，那我跟他合作，希望把他的作品带给更多人分享，这样。我看见它是夜光 GID 的，对，那现在这个绿色是展示样板，那之后会做成像夜光的效果。对，明白。那这个夜光是素材上面已经是夜光，还是这个在颜料上面是夜光吗？素材整体就是夜光的。哦，素材整体就是夜光的。那这个是糖胶素材还是糖胶的？哦，糖胶的。那现在就已经可以预定了嘛？对，现在是抢先预定，但是实际上的消息都还没放售，还没公布的。明白，明白。好，还有我看见了啊，这个呢，这个的话是之前出过的那个小比例的 Yokes， 然后我今天把它放大。那这一次北京限定品就是夜光了，我们这次针对白色的夜光去做了很长时间的调配，因为很少人可以做到白色的夜光。那左边这个是大理石效果的一个纹路，也是用转印的方式去做。那实际上新的预售消息我们会尽快公布。我相信很多期待的，我看见了这个限定99爪啊。对，这是只有在 BTS 才有的。哦，明白，已经卖完了嘛？对，已经将近卖完了。可惜了，大家只可以看一下了哈。好，我们继续再看更多不同的新产品。哇，而且你有非常多这个色彩缤纷的。Yoko 啊，可以介绍一下吗？Yoru Yoku 是 Stream X 第一个角色，那他们是在去年的作品，那现在已经全部都售完了，对，只有供展示的作品。那因为我以前是玩悠悠的，就是想把自己的专长跟这个作品做一个结合。那非常好，就是把自己的兴趣融入自己的作品之中，我觉得这个想法也是非常。非常多这个品牌的愿望吧。那这个呢？这个是去年在 TTF 限定的产品，就是每一个都是我手工做泼漆的效果，那是想表达一个街头喷漆的概念。那个是你自己手涂的吗？对，所以数量很少，只有50组。哦，只有50只。哇，这个一玩就一整天没了吧？是不是？对。哇，50只，这个也是已经这个只是展示还是？展示而已，没有在卖。对，所以今年这个 TTF 有没有新的东西？会不会就是刚才做的哪一个 TTF 新的东西？现在还没有公布。哦，现在还有新的，还有新的东西。哦，还有新的东西拿的。对啊，好期待。很多新的东西啊，今年你对辛苦啊。对，很非常辛苦，又为了作品一直在努力。对，都没有睡了，看你眼睛。好，那另外这个呢？这个是我们台湾安平的文化剑师，我跟街头文化的这个剑玉做结合，想把台湾的一些文化让世界各地的知道。那像他身上的刺青都是有关于台湾文化的，像安平啊，还是一些图腾都
都有在这个刺青上面。哇，明白，我看见那些信上的纹身非常漂亮，都是去印上去的吗？对，每一个都是我先手绘，然后再转成图档，然后用一印的方式去印上去。他身上总共有22个刺青。哇，22个，这么多岩石，应该也真的生产成本也非常高吧？总共花了100多个一印版。100多个银银板，一个颜色一个啊，一个颜色一个，哇，这个夸张了，也是已经卖完了嘛？现在还有一些少量的库存可以让大家购买。哦，明白，少量的只可以在 BTS 购买吗？没有，官方网站也可以购买。官方网站啊，如果看到尽快去，100多个，银银板，这个是非常夸张的一个数量啊。啊，是，谢谢。好，另外就是以这个风格，已经见过，但是真的没有正客。对，现在这个在4月份的时候已经全部预购售完了，所以现在仅供展示而已。哎呀，对，我觉得这都是给我们的观众去看，去想要但是买不到的那种感觉吗？没有没有，是想让大家看到我今年做的所有的作品。明白明白，但是对我们来说也挺痛苦了。就是只能看不能买啊，什么都没有了。也是一种开心，因为就是有这种开心性会下一期再跑来买你的东西嘛。对，然后现在看到这个是最也是最新的样板。对啊，是 Gino 跟 Ken， 那就是用绿灯侠跟超人的概念去延伸设计的。对，那现在这个新的样板还有很多电子零件在监修中，像是它的音响，到时候会有音乐在里面。所以还要一点时间再修改。明白，拿着他就背着的是真的音响了。对，会有真的，我请我 DJ 朋友去混音的，4首混音的音乐，还有 LED， 到时候都会发光。哇，这个厉害，这个期待，这个 TTF 有会做一个预售吗？来不及，来不及，预售都来不及吗？还不行，因为太多电子零件了。所以你想先把这个作品做的差不多完成了才开始这个预售吗？对，一般来说我的预售消息跟大货都是一模一样的，所以我会把它做到最后生产前的最终效果才敢给大家看。所以基本上我们看到的东西跟其实这个大货都差不多吧，可以这样子说，都是一样的。明白。好，谢谢你，非常感谢。真的谢谢你啊！今年你花了很多时间去做很多三 D 作品了，所以现在就是One U Toys 还有这个1:6的上线呢并行，是不是？是，明年会有更多的作品让大家看到，尤其在 Stream S 系列会更多糖胶系列转变的糖胶，在明年让大家见面这样子。好，非常感谢。那就谢谢你了 JT， 好。